兄弟们，又到了熬夜看最恐怖影片的时候了。今天继续美恐系列《致命塔罗》。故事发生在一个夜晚，7个刚毕业的大学生打算聚在一起待会儿，于是集资在郊外租下了一栋豪华大别墅。这时候，一群人在别墅里面发现一个房间的门上挂有禁止入内的标志，这可勾起了几个人的好奇心。走在前面的小帅直接打开了门上的锁进去了，只见里面摆着各种各样的占卜物件。小胖这块呢，找到一盒塔罗牌，便告诉了所有人。正好金发他多少懂点这个，于是他提议用塔罗牌占卜一下所有人的星座运势。接着灯一关，点上蜡烛，开始占卜。那首先就是第一个被占卜的人小美。金发抽取了12张牌，围了一圈，分别代表12个星座，然后再抽一张放中间，代表运势。然后金发说啊，小美你是天秤座，你这个人呢天生爱探索，因此你好奇心特别的强，但是好奇心会害死猫的。接下来第二个被占卜的人就是翠花。翠花呢是双鱼座，说她呢一旦遇到危险就会到处乱跑，并告诉她尽量减少这种冲动。然后接下来呢就该轮到小胖了。小胖呢这时候想上个厕所，等回来再占卜。他这一上厕所可就遇见怪事了，后门被打开了，而且外面还刮着阴风。等小胖回来就该给他占卜了。他呢是金牛座，说他身边有很多值得信赖和可靠的朋友，但是小胖有时候很固执，遇事会做出草率的决定。然后就是小帅，说他呢是摩羯座，一个不守规矩的人，并且做事还鲁莽。完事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老黑。老黑呢和这个金发刚分手没多久，老黑是狮子座。然后金发一看第13张牌，我操，坏了，是魔鬼牌。他这个月可能会为了身边的人和魔鬼约上一架。临睡觉前，金发也给自己占卜了一下，说自己可能会为爱情牺牲。但是这一群人呢，殊不知他们这一玩把某个恶魔给释放出来了。这天晚上回到家后的小美一边打电话一边泡澡，这时候外面传来了声音。等走过去这么一看啊，通往阁楼的梯子不知道被谁放了下来。小美没当回事，就又给他放了回去。但是这边刚上床没多久，外面就又传来了声音。等再出去一看，梯子又被打开了。小美以为是朋友的恶作剧，完事就爬上去一探个究竟。一个人影突然走过来，给小美吓了一跳。接着走廊里的灯呢全熄灭了。等他再把头探回去时，哎呦我吓坏了。只见上面摆满了蜡烛，而且还放了一张占卜自己运势的塔罗牌。这家伙给小美吓得直接摔了下去。紧接着上面的梯子被收走了。然后等小美再一抬头望，就这么的，小美被梯子砸死了。第二天，几个人得知小美领盒饭的消息后，感到非常伤心，也多少有点害怕了。尤其这个翠花，毕竟她是第二个被占卜的人，所以金发呢打算陪她一宿。到了晚上，小帅独自一人准备乘坐地铁回家。这时候灯突然闪了起来，走过拐角处，只见前面站着个黑衣人，而且他的周围来了一团黑影，所到之处灯全部熄灭了。这给小帅吓得，看见前面有个门，便打开进去了。但是他没有注意到门上的标志。完事小帅这块呢，导演把他安排的挺傻的，这明眼就能看出来是列车行驶的轨道啊。紧接着他又在地上发现了一张报纸，报纸上写着今天就是他的死期。然后周围闪起了光，一脸懵逼的小帅不知所措，就四处望。一个突脸给小帅吓够呛，急忙的跑进了旁边的废弃车厢里。就在他以为危险消失时，小帅被吓得一点点往后退。过了一天，几个人呢也是一块找警察去了，问问调查出了什么没。这两件案件的发生给警察弄得一点头绪都没有，所以只能判定俩人意外死亡。几个人回去之后聚在了一起，这小胖就说啊，我觉得这是一个谋杀案，并且凶手就在我们几个人其中。其他人一看呢，你这不纯扯淡的吗？都哥们弟兄，没有什么理由互相残杀啊。反正几个人就争执起来了。这时候金发说话了，说我知道了，是命运。占卜那天晚上我提醒过小帅做事不要鲁莽，要遵守规矩，而他呢没遵守规矩，进了不该进的地儿了。几个人一听，金发这个更扯。完事金发就直接打开了小胖的电脑，上网查询了一下那副塔罗牌的资料，得知有个老婆正寻找那副塔罗牌。完事几个人就根据上面留的地址来到了老婆家。金发把事情来龙去脉告诉了老婆，接着老婆也给他们讲起了塔罗牌的故事，说在这个18世纪啊，有个叫伯爵的人呢，家里面迎来了大喜事，他媳妇要生孩子了。完事这个伯
爵是个当官的，有点地位，他呢就请了个占卜师，让他预测他媳妇儿和孩子的未来。这个占卜师呢一次又一次的预测结果都是死亡，这给伯爵气的，直接给这个占卜师和他的女儿打进了牢房。过了些日子，事情果然跟占卜师所说的一样，妻子和孩子领了盒饭。伯爵一气之下杀掉了占卜师的女儿。为了给女儿复仇，占卜师开始给伯爵身边的亲人进行占卜，然后又举行了一场黑暗仪式，导致伯爵以及身边的亲人都嘎了。做完这一切后，最后占卜师也自杀了，怨灵就附身在了这个塔罗牌上。所以现在呢，任何使用这些塔罗牌占卜的人都难逃被这个占卜师灵魂追杀的命运。想要彻底摆脱追杀，就得销毁那副牌。随后一行人呢就开车去别墅了。不过半路上车呢发生了故障，在一个高架桥上停了下来，几个人难免有些慌张。其中最慌张的就是谁呢？翠花。她的耳边响起了声音，正在讲述占卜师他的运势。接着汽车玻璃上画了一个他被吊死的画面，这给翠花吓得急忙下车，拼命的往前跑。突然一根绳子套在了他脖子上，接着再往上拽，就这么的翠花呢被勒死了。随后几个人丢下了故障的汽车，打算徒步回去。中途小胖推出来，他呢不想去了，想回家，因为他觉得只要在一个地方待着，哪都不要乱去，就不会出事。众所周知，恐怖片里面一个人单独行动肯定是会出事的。小胖呢这回家的路上担惊受怕的，这边刚到门口打算进去，就从玻璃的反光看到自己对面站着个黑影。这给他吓得赶紧上楼。只见小胖做出了最愚蠢的决定，就是坐电梯。那咱们不用想，100%电梯会发生故障。紧接着电梯在5楼停下了，小胖往外这么一看，吓坏了。接着再一看，电梯按钮都变成了恶魔的图标。随后电梯门再次关闭。小胖趁着这会儿功夫给朋友打电话，话还没说完，手机就没信号了。此时电梯门再一次打开，一开一合。这时候电梯里闪起了红光，然后又传来了奇怪的笑声。画面一转，几个人呢也是到别墅里面了，找到了那副塔罗牌，把牌扔进了火炉里。不过在大火的燃烧下，塔罗牌竟然还能保持完好无损。就在几个人发愁的时候，好在老婆赶了过来，立马开启了仪式。老婆闭着眼念了一段话后，身体一颤，再一转头看见了当年那个占卜师。老婆呢可能是法力不够强，占卜师手一挥，把塔罗牌打开了，其中一张叫宝剑6的就是老婆的运势。随后老婆开始面部发黑流血，最后被拖走了。下场咱看那个卡牌就知道了。几个人看到老婆的尸体后吓坏了，就四散而逃了。金发呢跟着老黑跑了，而黑妹则是自己一个人，这肯定得出事儿啊。他呢跑着跑着就听见地下室传来了小美的声音在呼唤他，等走进去这么一看呢，什么也没有。随后黑妹被带到了一个魔术的舞台，只见魔术师手一挥，黑妹的脚便被铁链铐住了。惊慌失措的黑妹就跑呗，他呢这块直接跑进了一个箱子里面躲了起来，完事就透过钥匙孔往外瞅。随后魔术师把箱子搬到了舞台中心，接着又拿了把锯，然后就开始往里戳了会儿，看戳不到，完事就把箱子开始挤压，直到没有黑妹的活动空间后才停止了。最后魔术师沿着黑妹腿的那个位置就开始吱嘎吱嘎往下锯，接着黑妹因失血过多而死。回到金发跟老黑这边，两人刚安定下来，准备歇会儿聊会儿天啥的，可是刚聊了没一会儿，老黑被掏走了。金发这块无论跑到哪都能被占卜师找到，最后他被掐住了脖子，命悬一击时老黑赶了过来救了金发，他没死。完事金发打算以毒攻毒，对占卜师进行一次占卜。占卜师走了过来，掐住了金发的脖子，等再低头一看，懵逼了，塔罗牌上写着死亡。紧接着所有的牌都化为了灰烬，占卜师也随之消失了。随后老黑和金发刚走出别墅就碰到了小胖。小胖呢没有死，因为他的运势上写着他身边有靠谱值得依赖的朋友。当时在电梯里面，他的一个邻居救了他。最后几个人开车离开了这里。电影到此结束。